这个条例下的这个期货牌照业务啊，这个期货牌照呢，它是爱好牌照啊，我这里面用括号标记了啊，在这个卷3里面，它的这个期货的这个分量是很重的啊，期货加上期权就是它整个其实核心的业务就是这一块，它衍生品嘛，因为衍生品在这个交易所之外啊，它并非标准化的这个合约，所以呢，它这个重点呢应该是在场内交易这一块，并不是场外啊。那么我们来看啊，衍生产品，我们这一块的牌照呢，主要涉及到什么呢？就是爱好牌照和5号牌照。那么重点呢，这里面呢，就是我们来看一下爱好牌照啊。爱好牌照啊，首先就是指名交易所，指名交易所是哪个指名的交易所？就是期交所啊。然后呢，证券的这个交易呢，它就没有指明是在交易所交易了啊。在这一点上，它跟这个期货交易跟这个证券交易它是不同的啊。所以呢，这个在这一点上面呢，我们这里面我做了一个备注啊，说了这个任何，也就是说这意味着任何交易所外啊，就场外的远期合约和期权的交易均无需被视作第二类这个牌照的业务。也就是说，如果是场外干这些事儿，他是不需要拿牌照的，只有在场内干这些事儿，他才需要拿牌照啊。那么这个还有一点就是财政司长的权利，财政司长呢可以就是证监会已经赋予他权利了，就是准许财政司长他去专门定义哪些合约是属于期货合约啊。所以呢，这一点上希望大家注意啊，这个里面不是特首，不是 HKMA 的这个领导，也不是交易所的领导，而是财政司长，也不是证监会啊，就是财政司长他有这个权利，这个单选题很容易考。然后呢，如果证券人完全应从事第二类的，而附带提供了这个委托账户的管理业务，他就没有必要去申请第9类牌照的业务啊。但是呢，如果是第9类牌照业务是独立运作的，他就需要去拿到这个9号牌照。9号牌照是资产管理啊，它只是做一个附带提供的这个账户管理的服务呢，它不算是资产管理啊。那么如果一名人士从香港以外的地方向公众积极推广任何服务啊，及有关服务是向这个是在涉及到香港的受规管的业务，那么你这个该名人士就需要去发牌或者注册。当然了，这个鞭长莫及，你这里面香港这个规定这个东西，说实在的，你也只是这相应的规定，你没有办法去施行，对吧？你没有办法去施行，因为现在比如说他在网上面对吧？网上面这个弄个网页对吧？他这个公司是注册在比如说注册在某个阿联酋的一个国家对吧？那么他那个可以啊，向香港的这个用户去让他看到这个网页对吧？然后宣传推广对吧？你没有办法去管到阿联酋这个国家呀，对不对？那反正这块呢，你让他来香港拿牌照，人家不睬你，你怎么办？对吧？那你只能是提高公众的这个投资的这种就是投资产品的了解，对风险的这种意识，让投资公众提高了他们这素质之后，他知道哪些机构是可以去跟他开展合作的，哪些机构是不能的啊，这个是监管要做的。那么爱好牌照呢，指什么东西呢？这个我觉得大家都不用看了，都是废话啊，这块的内容啊。但是呢，因为它书上有这个内容，我跟大家看一下吧。总的来说就是做期货交易嘛。然后豁免持有爱好牌照业务的这个豁免的这个东西也经常会被考到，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关注一下。它这里面呢有些人说不容易看得懂，所以我来跟大家过一下啊。1、2、3、4、5，一共有5种啊。第一，在符合例外的情况下，该人是透过持牌法团或者是注册机构进行的交易，这什么意思？其实呢，就是言外之意就是你这些都是各类投资者，隔壁老王、隔壁老李，或者说是一个普通的法团投资者。那么这种情况下呢，你去做交易，因为你没有席位，你在交易所没有席位，你在交易所没有交易的席位，你就必须通过他们去把你的交易传达到交易所，对吧？比如说你要买卖这个股票也好，债券也好，期货也好，对吧？那么你是通过这些有牌照的这些法团去做这个事儿，所以说呢，你自己就不需要持有这个牌照了，懂我这个意思吧？但是如果说你是为了赚取佣金、回佣或者其他薪酬而进行这个活动，比如说你去介绍别人，你变成一个拉皮条的，你拉了别人来做这个业务，那么你就需要这个拿牌照。但是呢，因为你可能不持有客户资产，所以说你就做一个这个核准介绍人就可以了，但是你还是要持有这个牌照，懂了吧？这是第一种啊。第二种，该人是订立市场合约即结算所或者结算所参与者依据业务更替订立的合约啊。这个该人士其实这句话其实是一个多余的话，因为这块是结算所，结算所他是自己人，对吧？就是港交所自己，他当然可以，比如说这个不要拿牌照了，因为你监管，你这个交易所都是你证监会自己认可的，你认可你的结算所，对吧？你认为他无需牌照，他就可以无需牌照喽，对不对？这是第二种。
第三种说该人是乃商品交易所的成员，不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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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禁止条例啊，这块大家可以过掉啊，因为极少有这种业务的。你一看什么禁止经营什么什么，你就有个大概印象啊，算了算了啊，就是豁免了。第四，如果该人是获发，也就是他持有资产管理的牌照啊，并且纯粹为资产管理活动而进行期货合约交易，他就无需持有爱好牌照，这个也正常，因为他经常要买卖期货合约，对吧？他其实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这些资产管理公司不就是基金公司吗？基金公司它不就是作为一个机构投资者吗？机构投资者嘛，对不对？那所以呢，在这一点上，他其实跟隔壁老王、隔壁老李有什么区别呢？只是说他管理的资金量大，对吧？那等等这些了啊。所以呢，他也是不需要去拿牌照的啊，拿爱好牌照，他不需要去拿爱好牌照啊，他要拿9号牌照，以主事人身份在场外与专业投资者进行的交易啊。首先，这个重点是场外啊，刚才说了啊，这个爱好牌照业务是期货合约的交易，这里面是不包括场外的啊，所以呢，这个场外进行的一般来讲也是大宗的交易服务啊，所以呢，他这个又是投资者，一般来讲呢就不需要再去拿爱好牌照了啊。那么这一点上，我希望大家已经完全清楚啊。下面5号牌照，5号牌照呢是打嘴炮的啊，提供这个期货合约意见啊，打嘴炮啊，就是你靠你的这个口才、思维等等等等啊，去提供这个意见啊。那么根据规定呢，是说这个你提供的是什么意见呢？就是是否是否是否买卖买卖什么啊何时买卖啊提供这个意见啊。然后呢，你为促使做出是否哪些何时啊如何买卖期货合约决定发出分析或者报告啊，也就是说你是做这个分析师的工作对吧？就是研究院啊。这个证券公司或者期货公司，它可能有自己的研究院，它有这个分析师写分析报告啊。那这种呢情况下呢，就是属于就证券合约就这个期货合约提供意见了。期货合约与就这个交易与这个提供意见的基本区别，我觉得这个不用多说了吧。前者是真枪实刀的干了，对吧？就是这个真正拿钱上去做了啊。这个第二种呢是打嘴炮的啊，这个我觉得还是容易区分的。然后呢，无需领牌照的，例外情况啊，我就没有像那个前面那个列表了，因为这个比较简单啊。首先，集团内的集团内成员，你给他们提供这个意见啊，这个是不需要的，因为你是集团内部的，没有向外去拉拢一些其他的一些客户啊。第二种呢，说这个注册就是他已经持有爱好牌照了，完全因第二类牌照而附带这个提供意见的啊，那这种情况因为是完全附带的，也不需要。然后第9类业务呢，它也是啊，纯粹就是期货管理。这个合约投资组合服务什么什么什么提供意见或者分析报告啊，因为它是对你这个基金投资的这个分析报告啊，所以它也不需要啊。律师、大律师什么会计师、信托公司等等等等啊，完全附带的这个提供意见也不算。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媒体啊，就是大众的这个媒体，电视台的工作者呀，然后写公众号的呀，写微信公众号的呀，写新浪微博的呀，写 Facebook 的呀，Twitter 的等等等等啊，他们这些通过大众传媒的。来做的 YouTube 啊等等等等，这些都不需要去拿这个牌照业务啊。但是你如果说靠这个挣钱是吧，拿佣金什么的，那又是另外一回事，那就需要拿牌照了啊。自动化交易服务啊，就是7号牌照业务啊，并非这里面啊，并非由任何交易所或者任何结算所提供的电子实时而提供的服务啊。那么这个只有获得7号牌照啊，金融牌照了，你才能够开设自动化交易服务，并且通过什么自研的，就是自己开发的这个线上交易平台操作配对，就是 match 客户的这个买卖盘这个 order，然后呢为客户提供自主的这个证券期货外汇啊等等等等等等啊，就按盘来撮合交易啊，为提供按盘交易服务啊，这个基本上是7号牌照干的这些事儿。7号牌照呢，其实也相对来说在这个牌照的总类别里面呢，它的这个持有这个牌照的是比较少的啊，比较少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啊，虽然比较少，但是有谁呢？就是那个药材啊，对吧？还有那个所谓这个宝盛啊，金融服务公司，我这里面给大家看了一下啊。还有呢，这个富途啊，这富途这几年发展还比较猛的啊，富途啊，这个呢是所谓这个 FinTech 的公司啊，它这个营业地址在金钟啊，我们考试群里面应该有不少富途的啊，学习群里面啊，大一群里面应该有富途的这个朋友啊，考生。然后呢，那高盛的话呢，它也是持有这个壳牌照啊，它是那个中环啊，在中环长江集团中心的啊，那东西挺贵啊，这栋楼上东西太贵了啊，吃不起啊。那这个前面呢，这个就什么富途啊什么什么啊，他们那个然后金钟啊那地方啊，都这个消费还可以
啊。那法团申请牌照的一般原则，你申请牌照了，你法团要有哪些基本的要求啊？首先你要是个公司吧，对吧？然后其次呢，你符合财政资源规则啊，这个是适用于这个持牌法团的啊。如果注册机构呢，它就不适用财政资源规则了。然后呢，你要有适当人选，符合适当人选，而且呢要买保险啊，还要有适当的住所啊，也就是办公场所，还要有这个相应的这个配置这个 RO 啊。一个牌照两面 RO，有一个人是时刻要干事儿的，另外一个人可以打酱油啊。财政资源规则有哪些要求呢？首先，它这个正常考的话，这个第一个也是我列出来的，就是为什么它要设置这个东西，它的原因就是经常考的啊。为什么要监管要求你持牌法团满足这个财政资源规则呢？原因是它要求你有足够的资金才能够干什么，支撑你的业务啊，而且呢有这个债务到期你可以偿还。还有呢，就是在发生不利于这个持牌法团的突发事件时候，比如说市场的状况突然有一个巨大的一个不利的变动，对吧？导致很多企业亏损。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你是不是有个缓冲，还让你继续能够把这个业务开展下去啊？所以呢，他会要求你有一定的资金实力。这个我相信呢，这个容易理解的。注册机构应该符合这个监管局制定的资本充足率的要求啊。这个我还是拿过来，我为什么在这边总是强调这个？因为注册机构是这个本身是银行，然后银行的话呢，它的资金实力是更加雄厚的，比这个证券公司和期货公司的资金实力要雄厚的多。该规则的主要要求呢，包括缴足股本啊、诉讼资产啊、诉讼资金啊，这些都是它的要求啊。这个应该说叫诉讼资金啊，资金。诉讼资金是诉讼资产减去认可负债啊，所以呢，这个讲的话呢，这个也还没错，算是它计算的要素之一吧啊。然后呢，资产负债表可用于查核这个持牌法团的财政状况啊，所以这个财务报表你需要正常需要向监管去提供这个报表的啊，是提供这个报表的。所以呢，这个大家不要忘了，就是说，财务报表的它是有审计的这个时间的要求的啊。一般来讲呢，比如说430你要提供年报，就是4月30号，4年的4月30号要提供前一年的这个财务报表啊。首先呢，你这财务报表呢要根据这个普遍接纳的会计原则啊。其实呢，这个就是香港有自己的这个会计原则，就是它有那个 HK CPA 是吧？就是它有它这个相应的这个 CPA，就是会计的一些准则，它也可以用美国的，也可以用大陆的，就是它也是接纳的啊。这些司法辖区的这个会计原则，它也是接纳的。然后能够反映交易的真实实质的这个情况啊，然后呢，这个个别的交易呢，它是要以这个交易日来算的，而不是以交收日期啊，这个我相信大家能理解啊，交易日的那一天就能够看到它的风险，你交收那天的话，你已经看不到了啊，很可能中间它做了平仓等等。位于资产负债表中陈列的这个负债一般需计算在内啊，除非监管同意啊，说可以豁除啊。也就是说呢，负债你要尽量的暴露啊，尽量的呈现出来，不要藏着掖着。未能遵守财政规则而没有合理辩解的，属于刑事罪行啊。比如说你没有例如察觉无能力遵从这个财政资源规则啊，却未有通知证监会啊，罚款20万港元，监禁1年。未有备存记录充分详细的，就是说让监管相信你符合了这个要求呢，也是要有刑罚的啊，最高刑罚是100万港元的罚款，还有这个监禁2年啊。所以呢，这个财政资源规则是非常重要的啊。那么财政资源规则里面规定的这个相应的这个几个参数啊，或者说几个重要的一些概念啊，我们来关注一下。第一个是诉讼资产，诉讼资产就是证监会呢根据资产的变现的这个容易还是难，就是难易程度或者说速度来考虑那个资产价值。那比如说你是随时可以动用的现金或者近似现金的，那你就基本上100块钱当100块钱用，就是基本上不做减值就是100%。那么类似房地产、固定资产、商誉专利这种的，就是说很难去把它变现的，很难去把它变为钱的就是需要时间去消化的。这种呢，可能就直接减值为0还有呢，其他种类呢，可能是0至100之间的，就是有的，比如说50%算50%、60%、70%、80%、80%等等等等。那么在这一点上呢，它的考题其实一个有2种考试第一个它就是说现金它是以什么样的方式来计算？一般来讲就是全值嘛，对吧？减值为0，减值是0，对吧？减值是0，然后以全值来计算。然后呢，如果是固定资产、商誉无形资产呢，它就是计算的价值就是0了，它的减值就减了100%。它还有一个考法，就是说他说
对于一项这个资产而言，他说不是减值100%，就是不减值0%，没有中间地带，这是错的啊，这是错的。它是有中间地带的啊，它这个很难处理的那种，才是把它当做零，对吧？如果说相对没那么难处理的啊，比如说它有一些东西它是很快可以拿出去卖的，那这种情况下呢，那么它是可以打个折的，比如说打个5折、6折、7折都可以。那么不可列入啊，即使你已经扣减了，但是你不可列入诉讼资产的这个举例如下啊，这个持牌法团用于向他人提供这个作为负债或者是责任保证的这个资产，还有呢就是外币计值呢不能自由返回这个香港的这个资产啊，这种就是说你看上去就是这个也是不能够计进去的，因为没有价值了，对吧？没有用，不能远水解不了近渴。然后可经过适当的扣减列入诉讼资产的举例啊，比如说这个刚才讲的现金对吧，持有或者存在银行的现金对吧，从结算所啊应该从结算所收取的这个款项啊，这个很可能就是客户款项啊，然后呢可以指明期间内收取的这个费用啊、佣金啊等等等等啊，然后呢什么存款的按金啊、已经预付的这个营运的开支啊，比如说你已经预交了1年或者2年的这个房租对吧？然后呢，税务局长的这个发出的是什么处置券啊？这个大家不用看了啊。所以这个诉讼资产就是大概就这么多的考点啊。然后呢，诉讼资金，首先最重要的就是第一个公式啊，这个公式是非常非常的重要啊。诉讼资金等于诉讼资产减去认可负债啊，说认可负债，这个认可负债可以有 N 种说法，他会说什么什么什么负债，注意错的啊，都只有叫认可负债才对。认可负债是什么呢？其实认可负债就是一个总负债啊，但是呢，监管可以允许一些扣减，但是很少有这种扣减的行为发生，所以你可以近似理解为就是总负债啊，就是总负债。那么认可负债包括什么呢？你看啊，都是负债类的，什么应向人家支付的什么什么什么东西，这都是你的负债啊，对吧？然后应向对手方啊什么支付的，什么透支了、贷款了、什么费用了、税啊等等的准备金啊等等等等啊，这些都是你的负债，就是你有义务去支付的啊这些东西。然后呢，诉讼资金必须时刻高于诉讼资金水平，也就是说，你不单是持有牌照的时候，不是季末，不是年末满足，是时时刻刻都要满足啊。那么是什么样的这个金额呢？那第二类的话呢，如果是核准介绍代理人什么什么什么的这些人呢，就因为他基本上不持有客户资产，他就是50万港币。然后其他的就是说他持有客户资产的情况下是300万港币。然后第五类呢也是说，如果你不持有客户资产的话，就10万港币。然后如果你持有客户资产的话呢，就是300万港币啊。所以这个应该说金额还不算太大啊。持有5号牌的持牌法团需就诉讼资金及规定诉讼基金每个月啊，刚才我就讲了，像证监会要报告什么东西，每个月提交的申报表并附上证明数据。未有持有客户资产的，就是说你拉皮条的这个核准介绍人啊，他需要每半年编制一次申报表，当中载列的这个数据可以做一些缩减，所有申报表均需附有证监会指明的这个申报声明啊。然后呢，持牌法团需于财政年度终结后至430啊4个月内啊430这个4月30号之前要那个提供这个审计账目啊，连同核数师报告。审计账目是3张报表，对吧？资产负债表，对吧？然后呢，损益表，也就是利润表，还有一个呢是流动就叫这个流动资金啊，就是关于你的这个资金的这个状况啊，对吧？你这个现金流的情况啊。那么核数师报告是什么呢？这个前面是3张报表啊，3张报表。核数师报告是什么？核数师报告就是说，他会报告你遵守各项法律的情况，比如说遵守财政资源的情况，遵守这个审计规则的情况，遵守这个客户款项规则、客户证券规则等等等等。也就是说，你是否符合你相应的证监会施加的这些法律法规，它是否符合？也就是说，这个核数师报告的话，其实不简单的啊，一个是看你的这个账，还有一个是看你符不符合相关的这个规定啊。那么缴租股本的话呢，相对来说呢比较简单理解，就是我们内地的所谓这个实缴资本啊，实缴股本。那么如果持牌法团从事1项以上的受托管活动，则必须维持适用于个别受托管活动的最高单一规定啊。也就是说，这个其实也很容易理解，就是如果说我持有的几个牌照，比如说1469牌照，那么这几个牌照里面哪一个要求的这个缴租股本最高，就满足那一个就可以了，不用几个都累加起来，不用累加啊，它是最高单一满足最高单一的规定，这个容易考啊。
然后呢，最低缴纳股本不适用于哪些情况呢？拉皮条的核准介绍代理人不需要，那么非结算交易商或者买卖商啊，因为他们没有必要去，他涉及不到这个钱款然后第五类受规管活动啊，这个受发牌条件规限不得持有客户资产。第五类呢，它是提供意见打嘴炮的，它也不持有客户资产，所以呢，它就不需要去维持这个缴租股本。但实际上呢，你说你不维持可以吗？在现实，这个是监管的要求，是最低的要求，对吧？你正常来讲的话，你一个企业出去混，对吧？人家一查说你这企业这个缴租股本那么低，对吧？人家都会觉得你这公司实力不够啊，实力不行所以有的人可能出去，对吧？这个公司的这个规模，对吧？什么注册资本等等等等做的大一点，就是因为他可能有一些招投标的需要或者是拉业务的需要把自己的规模让人家看上去大一些。中介人呢有联系实体，这个卷一里面呢讲的这个次数比较多，强调的比较多但是在这个卷3里面倒不怎么强调了所以呢我也带着讲一下吧。首先呢，它是有控权实体关系控权实体关系跟你这个持牌法团或者注册机构有控权实体关系。这个控权实体关系可以是顺着的，也可以倒着的。什么意思？就是说我这个持牌法团或者注册机构，我可以去控制它，然后呢，它也可以来控制我。就是我可以持有他的股本，他就是我的控权实体，他也可以来持有我的，这就是我有控权实体关系不是单向的，可以是双向的可以是双向的，不是说必须双向的然后呢，在香港，它第一个就是说有控权实体关系通常来讲是通过这个股权来实现的。第二个呢是要帮这个持牌法团或者注册机构收取持有客户资产满足这2个条件才可以，不是说只有股本。那我成立一个这个超市，对吧？我这个控股这个超市50%的那个股权，那这个超市是不是我的有联系实体不是的因为它不持有我的客户资产呢，对不对？这种情况，这个持有客户资产需要外来帮助的这种情况现在越来越少了，很多机构都是他自己可以做这个事儿不需要找另外的一些实体来持有大公司的话都自己来持有了。那么控权实体就没有法团而言指什么？就是我刚才讲的一个是20%的投票权，对吧？就是说在该法团的成员大会上有20%的投票权，或者有权提名该法团任何董事，对吧？还有呢，就是有修订或者是这个否决决议的这个权利那这块呢我就不多说了我下面呢还把这个有联系实体这儿呢扩展了一下，就是根据这个证监会的要求呢，这里面有证监会的一个截图嘛，我截在这里了。那么根据条例的要求除非获证监会的书面认可，否则中介人有联系实体这个如果是认可财务机构就除外，因为认可财务机构是银行那块它是在这一块的，它是受这个监管局的约束的，它不受证监会的这个约束那么也就是说这个除非它是认可财务机构否则你作为中介人的有限类实体，除经营收取或者持有客户资产的业务之外你不得经营任何其他的业务。如果说你要干其他业务，你就向那个证监会要去申请，他同意了你就可以干，不同意你就不能干所以说这里面就说了是吧？说有联系实体本身也是持牌法团，比如说 A 持牌法团是 B 持牌法团的这个有联系实体那么他是否也要受到也开展业务也要受这个证监会的书面认可呢？然后证监会做了一个书面的说明就是大补丁了，司法解释一样的假如有关持牌法团通知证监会，他已经成为另一中介人的有联系实体，便不需要根据这个条例的要求另行认可他仍可以以持牌法团的身份进行受规管活动比如说这2个法团都是持有爱好牌照，对吧？那么 A 呢是 B 的这个有联系实体，那么 A 它本身做这个受规管的业务，它是不需要再向这个证监会去申请的就这个意思就这个意思。那么在这个含义上面，我希望大家呢就是明白，就是有联系实体它呢在现实当中呢，它有可能也是一个持牌法团中介人的大股东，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我之前讲过了，大股东是对这个中介人有一定的这经营的干预权的，所以呢监管会非常关注它，必须在监管许可的情况下你才能够成为大股东，否则的话你没有经过监管的这个许可，你成为大股东很可能就是犯罪要坐牢的那么大股东的地位与发牌制度关系重大，任何人不得在证监会未取得证监会核准的情况下成为或者继续成为这个持牌法团的大股东。如果任何人在获得证监会许可前成为大股东，即属违法，可以处罚款及监禁。某法团大股东的定义是什么呢？就是任何人单独或者是连同其有联系者，也就是说他的一致行动人，对吧？那么
拥有另外一个法团，对吧？已发行足股问，这几个数据呢是常考的。虽然说香港这个考试很少考数字，但是呢，这几个你还是记住一下啊，这几个容易考到。就是10%的股权啊，10%，这个大股东不是30%，也不是50%，它这里面呢就是10%就够了啊。前面还有后面还有一个间接控股的，间接控股呢就是先找一个托，这个托呢我控制35%，然后这个托呢又控制了这个10%，所以它本质上还是10%。这前面呢有一个这个找了一个托，找了一个马甲啊。大股东需时刻的令证监会知悉有关的联系这个联络资料。如果说你的资料更改了，需于14个工作日之内呢通知证监会啊，通知证监会就是啊，其他的也一样了，因为你联系资料改了嘛，你要去通知证监会。特别情况是什么呢？如果说法团未及时察觉其已经成为持牌法团的大股东，就是说呢，我不知道啊，对吧？我没办法知道啊，即使而且已经尽了合理的努力，也不能够发现本身为大股东的。啊，当其察觉之后，便申请核准为大股东，允许其限为什么合理切实的范围内啊，这个太模糊了，人家不知道是多少。然后呢，它这里面又有个时间了啊，3个营业日之内就是如果说你这个尽合理的努力，也没办法查到自己已经成为大股东了，那么你这个时候呢，一旦发现了之后呢，你又自己主动的去申请成为大股东了。那么你这个时候呢就可以免责啊，不要坐牢了啊，就是向证监会免责，证监会批准了你才能真正免啊。如果说他不批准，认为你是在撒谎，认为你有可能知道，对吧？你并没有尽什么合理的努力，你是来这边搞事情，那么这种情况下他不批准，你很可能被罚款，很可能会坐牢啊。有关股东在收到证监会的核准，表示其继续为持牌法团的大股东之前，不得行使任何投票权，就是说你没有拿到证监会的许可，你不要行使你任何的投票权。如果证监会有权如果证监会那个不允许你做持牌法团的大股东，那么你要去卖出你的股权，你要把你的权益卖出去啊，就是减持。证监会有权指示拥有未经核准的大股东的持牌法团，不准该大股东参与管理或者在会议上投票，也就是说他不能行使投票权。然后如果证监会拒绝批准出任大股东的申请，证监会可以指示他，就是你必须减少在持牌法团的权益，也就是你要卖掉你的股权啊。然后呢，有些事情是要通知证监会的啊。注意是通知啊，不是说寻求，是通知他，而不是寻求他的批准啊。这个两种业务啊，有的考试的他非常的狡猾，他可能有的是通知，有的可能是寻求他的批准。通知是什么？我已经干了，或者说我准备干什么事，这个我通知你但是不需要你的许可。还有另外一种呢，就是我要干什么事啊，请你许可我啊干这个事儿，你不许可我就不干啊。通知啊，持牌法团需在无法符合指定的资本那个数额的时候呢，在切实有效的这个情况下面，就要尽快的书面通知证监会啊，并且立即停止受规管的活动，除非你证监会呢另行批准啊，这个非常重要啊，这就是经常就是出现的，而且在现实当中也会出现的这种情况。如果未能符合财政资源的其他规定啊，需1个营业日之内书面通知证监会啊。证监会收到通知之后，他可能干嘛？可能让你不要干了，暂停或者吊销该这个法团的牌照，或者是还可以继续干，但是呢，让你遵守某些条件，比如说现有的这些客户你就继续处理的，新的这些客户的交易你就不要接受了啊。我是打个比方啊，任何持牌法团如果未能遵守有关的规定，或者违反证监会施加的任何发牌条件，或在违反财政资源规则，而且未获得这个证监会批准的情况下，继续从事受规管的活动，它就属于违法了，违法就要罚款，就要坐牢啊。证监会可随时要求持牌法团证明其遵守财政资源规则，或者授权某人代表证监会进行核查啊。这个人被授权了之后，他可以去查这个持牌法团的啊。在下列情况下，持牌法团亦可以书面通知证监会，是什么？这几个是比较要命的啊。这几个是比较要命的，而且经常考。如果你的诉讼资金跌至规定诉讼资金的120，也就是说它是有个 buffer， 它是要求你有个这个缓冲的，所以说它不是跌到100%，而是说你只要跌到1.2的时候，1.2倍的时候你就要通知我了。还有一个呢，就是说这是一个出发点，还有另外一个出发点就是最近申报诉讼资金的50%的时候你也要申报，所以有的时候它是有个100%啊，书上面没有讲，我觉得很奇怪，就是你说如果低于诉讼资金，它其实也要申报啊，对不对？但是呢，我估计是因为这个50%最近申报的这个50%，这是一个比较还有这120%是两个监管更加看重的一个东西，所以呢，他就没有把这个100%这个放在这里啊，所以这一点希望大家记住啊，在过往的这个申报表中呢，你填了一些虚假或者误导性的材料，你也要书面通知，还有你的会计政策发生重大变动了，你要通知，还有你更换或者委任核数师
委任或者更换核数师，你也要去通知证监会啊。这个我希望大家一定要记住，因为核数师是非常重要的，核数师就是审计师啊。那么还有呢，就是你这个承办法团或者数字机构，你拿到证监会的牌照了，那么你要把它实时的挂出来，而且挂在显眼的地方。要求是什么呢？就是你的这个如果有多个办事处，那么你在那个总办事处要挂一个正本，也就是说挂一个原件，然后呢，在其他地方呢，你要挂一个副本，也就是复印件啊。就是比如说你有10个网点啊，10个 branch，那么你在总部挂一个原件，然后呢，其他的9个那个 branch 你挂一个 copy， 就是说挂一个这个副本，就是复印件啊就可以了。那么这个我可以让大家看一下啊，所谓的什么单一牌照是什么意思？单一牌照就是证明书就是一个，这个东西就是一个啊，这是一个，只有这一个。但是这一个上面呢，它列明了你要进行哪些活动，你可以进行哪些活动，懂吗？就是这个证明书，这个牌照证明书只有一个，然后呢，这里面什么？这家是开展了149，对吧？三个牌照的业务啊。所以呢，这个我相信大家看到了这个东西之后，就能理解了。所以什么叫单一牌照啊？其实那个说法很差，没有必要强调那个东西，对不对？什么单一牌照制度，单一牌照制度让人不能理解，解释起来也很费劲啊。实际上他没有必要起这个名字啊，我就是多个牌照怎么了？这本质上就是多个牌照嘛，对不对？他就是没办法，他就是硬要说是他单一牌照，那就是吧，反正为了考试，大家不要追求真理了，就是考试的需要，那就是单一牌照。单一牌照这张纸就是一张，就这个意思啊。这个证明书这张纸就是一张，这是单一的牌照啊。然后呢，它上面写了你可以开展149的这个业务啊，就是可以开展一类或者是多类社会管的活动。但是这个149都是你去申请的啊，不是说你那个某一个牌照啊，申请了某一个牌照就能干149，这是错的啊。他是申请了这个3个这个受规管的活动啊，只是发给了他一个证明书，这一张纸，懂了吧？他如果某一天再去申请2个牌照业务的话，那么他还是发一张纸给他，但是呢，他会在这张纸上这个列表里面就不是149了，不单单是149了，就要加上另外2个牌照的业务了，懂了吧？但是这张纸还是一个，这个证明书还是一个，还是一本啊。向证监会提供活动报告呢，这个我跟大家稍微讲一下，就是说你有一些事情，你要向这个证监会提供你正在干的这些事儿的情况，包括一些地址的变更、联络地址的变更，还有一些就是备存记录啊。我那个要求非常非常的多，会非常非常的细，我就不一一列举了。我这里面只是做了一个摘录啊。然后呢，就是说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条例要求呢，证监会这个做这个备存记录册啊。这个备存记录册呢，我刚才已经在网上面给大家看过了嘛，所以的这个按名称或者中央编号来查询，然后还有这个按这个就是活动的这个受规管活动的这个类别来查询，对吧？包括工人、个人，对吧？公司都可以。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吧，我来看一下这个期货业务的啊，我可以现场给大家查一下。刚才说那个 C 的有高盛的，对不对？还是高盛啊？啊，是有花旗的。高盛是那个啊，这里面信义啊，还有日信贷、周生生啊，周生生期货公司啊，这个是恒丰啊，招银国际也在这里面。我知道的，我们有不少这个考生都是招银的啊，感谢你们支持我啊。中金的光大的，还有那个 G 啊，高盛G 的话呢，应该有啊，国泰君安的啊，国泰君安，行。诶，高盛没有啊？高盛应该是拿了7号牌照啊，有高盛的啊。那么我们来看高盛，高盛呢，它呢就是这里面呢就是这就是备存记录册，就是证监会它的网站上它这个就把备存记录册呢就是做了一些这个查询的一些功能给你去查的。你看这证券交易、期货交易提供什么证券意见、期货合约意见、期货自动化交易服务它都有的，这些牌照它都有的啊。然后的话呢，这里面呢还有什么呢？我来看看啊，就是这里面还有个地址，大家可以看啊，高盛证券还有高盛期货，合并为高盛亚洲证券有限公司啊，这是它的变更，在皇后大道中长江集团大楼啊，这证监会也是在这栋楼里面啊，证监会也是在这栋楼里面，长江大厦，东西贼贵，东西挺贵的啊。
然后那个负责人员的话呢，这里面呢，我之前也跟你讲过，我说有很多负责人员的，他不是一个啊。啊，那你看这谁？这谁？他持有了多个牌照啊？这太牛逼了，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他持有了5个 RO 的牌照，看到了？啊，从 1是吧，到这个10，这个人，这个人他持有了，我们来看看他是何方神圣啊？看这个名字不是亚洲人，最起码不是香港和这个中国大陆的，因为他这名字命名稍微奇怪一点。那后面这个有中文名字的，大家可以看到的啊，这个负责人员，你看啊，他持有这个牌照，负责人员他是13年，这个21年是吗？16年。生效日期他都是这个人是13年啊，这个13年拿的牌照，这个证券交易和这个提供意见是13年拿的牌照是吧？期货合约也是13年的牌照，然后呢后面呢他又来了，你看他这个10月11号，他大概过了3年嘛，他又拿了这个证券交易、期货合约交易、证券提供意见、期货提供意见，还有自动化交易服务啊，这个人应该是位置比较高的，我估计位置比较高的，因为他这里面他还后面提供自动化交易服务都由他来做 RO，他就说他是负责这个监管这个自动化交易服务这块业务的啊，要说也监管，他监管这么多业务，应该是一个大佬。然后代表的话呢，我们来看看代表的话呢，应该说就比较多了啊，这里面有很多啊，这里面有很多啊。持牌代表，那我这个太多了啊，持牌代表很多啊。我们考试群里面有高盛的，高盛的一个姑娘在呢啊，自己跟我讲的，她是做财富的啊，财富管理这一块。然后投资主任啊，投资主任这就是给你一个地址，你投诉的啊。条件什么条件？这没什么条件啊，它没有，就是说没有约束性的，这个条件一般都是些约束性的，就是你在什么什么条件下，那个牌照下面，你比如说让你不能持有客户资产，它就算一个条件。然后他有没有被处罚过啊？公开纪律行动，显示超过不显示超过5年前生效的这个，也就是说他是有5年内被处罚过，它就会显示了啊。前称就是他之前有过更名记录的啊，那这是1994年的时候，他这个名字是这样的啊，然后牌照记录啊，在这里面持有的这个牌照的这个记录啊，这就是所谓公共记录册啊。然后这里面呢这些活动呢，就是我刚才讲到了，就是你提供的这些东西都会放到证监会，证监会呢会组织一下，把你这些信息组织一下，然后提供给公众查询啊，这就是公众记录册的这个数据，供公众查询的含义啊。然后呢，证监会备存的记录呢非常非常的多，我这里面只列了一些，比如说中央实体编号，中央实体编号就是我刚才讲的这种所谓的这个哪一个？你看这个，这就是了啊，这就是 BHX981，这种就是了。那么还有呢，什么日期啊，相应的批准牌照日期啊，什么生效日啊，什么时候会吊销的呀？然后呢，做出的什么修改啊，生效日期啊，什么过去5年内的，就刚才讲到的5年以上它就不显示了，对吧？投诉主任啊，投诉主任联络详情，投诉主任嘛，这就是投诉主任，对吧？啊，注意了，这里面呢有一点呢，就是说奇怪的呢，就是他保荐人名单是单独列出来的，因为有些人是做这个 IPO 的，然后他的这块呢，农银国际啊，这个同仁、首盛、丰盛啊、卓亚融资，卓亚的话，在 YouTube 上面他们有不少的那个视频，我记得介绍巴克莱、中银国际、交银国际、建银国际。那么他们呢，我们来看看建银国际啊，我朋友在这边，然后呢，他这个建银国际的话是这样的啊，他持有的是什么证券交易啊，这个1号牌照，证券提供意见2号牌照，这个机构融资提供意见是这个6号牌照啊，他还持有保荐人啊，就是保荐人名单嘛，他在这个保荐人里面呢，这个保荐人牌照是6号牌照的一个子牌照啊，
啊，我就不多说了啊，这里面啊，那下面呢，我们回顾一下要点吧，啊，回顾一下本章的这个要点。所有的之前我跟你讲了单一牌照制度啊，但是呢上面写了一个列表，就是你可以干哪些活动啊。然后我们这个paper 3啊，它是主要是什么257类的这个社会管活动啊。然后呢，如果说你像你在海外，你在向香港的这些公众去推广任何这个服务，而且是香港监管认为是受规管的，那么你这个人就要你这个人，不管是自然人还是这个叫法团，你都要去拿牌照的啊。然后财政司司长他是有权去宣布哪些产品为期货合约的。然后呢，你做这个对于这个中介机构而言呢，你做这个持牌的这个业务，你的员工呢就要拿着这个牌照啊，但是呢，你的中后台人员不一定需要啊。但是我也讲了，有的机构这个可能让大家都要拿牌，就是我看到了有些机构，就只让那些运营管理的人员，就是运营的人员都拿牌照了啊，就是后台人员都拿牌照了。期货合约的事宜啊，包括交易所买卖的，这就我之前强调的啊，场内的，它是关注于场内的业务。然后呢，这法团申请人必须联交所必须向证监会申请牌照或者注册时提供业务规划书啊，陈列业务活动啊，然后服务啊，内部监控啊，风险操作系统啊，组织架构啊，重要人士的这些资料啊。法团或批给牌照的基本准则包括有能力且符合财政资源规则及适当人选的规定，拥有适当处所以及至少一名负责人员啊，这就是一名正常干事的那个人。其实他一个牌照是2个 RO 啊，但是呢，这个是 A 角的 RO，是主要的干事的 RO，还有另外一个 RO 呢是 B 角啊 B 角。这里面我又进行了一个解释啊，还有呢，我又把这个红色标出来了啊，红色标出来了，就至少有1名负责人员为执行董事啊，持牌法团的所有执行董事都必须为负责人员，因为有的公司它不止一个执行董事啊，所以呢，在这边就强调一下，这句话是没有矛盾的，大家体会一下啊，有的人看了半天看不懂，说有矛盾，我说这里面没矛盾的，执行董事可以不是一个，不止一个啊，然后持牌法团应遵守财政资源规则。然后呢，中介人证明其有能力这个具有胜任能力的准则，包括适当的组织架构啊、风险管理政策、有效内部监控措施啊、充足的资讯科技啊，以及合适的这些人员啊。然后持牌法团必须设有备存记录的适当处所啊。然后呢，这个所有的牌照证明书啊，刚才我说了啊，在这个总办的这个地方呢，要原件放在这个显眼处、当眼处啊。然后呢，这个副本呢，你就放在那些就是其他的办事处，不是那个主要办事，不是总部啊，就是你把那个副本放过去 ，copy 啊，就是一个那个副本，就是复印件。然后呢，证监会在考虑是否发出牌照或者注册的时候，会考虑这个有联系实体，就是会考虑持牌法团的有联系实体。其实不但会考虑有联系实体，他还会考虑什么？还会考虑这个大股东呢？大股东他也是要考虑的啊。主要其实就考虑这个，除了持牌法团自身之外，他还会考虑这2点啊。然后呢，你成为持牌法团大股东的人是必须获证监会的事先这个批准。如果说你没有批准的话，你就属于犯罪啊。牌照的个人申请人有责任表明其为你肯定要证明你符合适当人选的要求。证监会拒绝牌照申请时，无需证明申请人并非适当人选，这肯定不用了。我没能力的，你都拒绝了，我还要证明我没有能力嘛？这个肯定是不合理的，对吧？然后证监会呢，期望代表获取充足的这个持续培训，以提升技术等等代表于每年需就什么5小时的培训啊。这我也强调了，就同一组内的是要5小时，如果你跨不同的组，你要累加的啊。你要是否继续这个适当人选，你是要持续符合的，不是牌照申请那一天你符合，后面就不管了，这个是错的啊，中间都要持续的符合。然后有公众记录册啊，证监会每天更新啊，实际上它不一定，这个每天我是打个问号的啊，说是这么说啊。持牌人、注册机构以及大股东需向证监会提供资料，就是好多资料，就是这些资料都会被加工，然后做成公众记录册啊。那这一章呢我们就结束了，然后呢我还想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这个查询因为我觉得还是对你们这个将来的求职还是有帮助的，就是说你们想从事某一方面的业务，然后呢你们可能呢就是说不知道是哪些公司你可以稍微在这个地方查一查稍微在这个地方查一查。也可以根据名字来查，比如说你在网上面，你在 JobsDB 等等这些网站上面，你查到了你看到这家公司，对吧？然后你想看看它怎么样然后呢，你就可以来这边来查，对吧？中文名、英文名对吧？然后呢，你把它的名字输进去
或者是把他说他有中央编号的，你就把它输进去，然后输进去你就可以点击这边查啊。还有一种呢，就是根据收购管的活动，对吧？收购管的活动你来查啊。这里面呢，我刚才已经给大家演示过了啊。这个是期货牌照的业务，当然有的人是就期货业务啊提供意见，你可以在这边也搜包括现在这个资管是热点，那么你可以在这个资管这边呢搜一下资管，我估计呢这个相应的牌照也挺多的。那你看有什么投资公司对吧？这个很多资产管理公司，高盛也在里面，国泰君安、国投，这里面也挺多的啊。然后呢，我们看比如说 B 吧，B 打头的啊，那这个银行比较多一点啊，银行有限公司，东亚银行也在这里面啊，交通银行也在这里，中国银行啊，银行那个 B 嘛，bank 啊 bank，满地可银行交通财务有限公司啊，中银国际啊，就是说这个就是可以方便于大家将来那个求职嘛，对吧 ？OK。我就讲到这里吧，因为这节课这个卷2的这个第2章的内容讲完了啊。